因百科之狗王查尔斯。狗王查尔斯说的是最近在国外爆红的一只小狗，这只狗体型不大，却战力非凡，在国外被网友尊称为狗王查尔斯或是查理国王。它的本名叫做长毛，看样子应该是夏斯犬和其他品种的混血。其源自抖音博主胡子大叔爱犬部落。胡子大叔收养了上百只流浪狗，平时就爱拍狗狗吵架的日常。而让长毛出圈的，则是博主于今年5月19日上传的影片。影片先是给到了一只黑背狗单挑4只狗的画面，接着镜头一转，只见长毛闲庭信步，场上的其他狗顿时安分下来，就连一旁体型较大的黑色杜宾犬都秒变迎宾犬，单膝下跪给长毛鞠躬行礼。那只闹事的狗也是没了先前嚣张的气焰，被长毛踩在脚下俯首认输。这支影片后来被用户 Nola Princess 搬运到 IG 上面爆红，短短2周时间就收获了超过148万个赞。许多人推测长毛之所以能成为狗王，是因为他在收容所里待的时间最长，实则不然。翻看胡子大叔往期影片就能知道，长毛的狗王地位真的就是靠自己一步一步血拼出来的。初到狗场的长毛还很弱小，经常被初始之王黑嘴黄脸狗大头欺负，后来靠着自己逐一收服大头身边的小弟，最终在跟大头决战时打断了对方的牙根，才得以上位。成为新任狗王的长毛不仅不会像上任一样以强凌弱，反而维护起了狗场的秩序，简直就是狗界逆袭爽文，也难怪会受到这么多人的喜爱。不仅有人为他创作同人2创以及高光剪辑，更有神人干脆直接真人模仿翻拍起来。Wow.